宝，你去，不是，来，哪有？一人一碗面。说的我瘦着我。给。买起来到上海去了。我们到上海去了哇。到上海去，我听见了啊。写2页啊。写了页儿就写了页儿。因为。是了，妹儿几个人在屋里呢？妹儿把门到了去把门锁好了，要得跟你讲哪子在这呢？晓得啊，我把这屋里搞的葡萄尖儿啊，还有这个芝麻香油饼干儿，我给你带点去。跟到肥，跟到活肥好，莫非嫌我的肾味多了？我的肾味胃多，胃辣胃。你看这昨儿晚上，这昨儿搞得真的不是2个肾味，把我们办的个好家人没得肾味，那还没得个辣味嘞。你说搞2桌好没做了，这人头按照。我晓得呀，红水的，不要着急的呀。我们2天就回了哇。2天就回，要给他送到车上去啊。充电器啊，钱包、身份证我带好了不？带了哇。先要的好省点。来，你看宝出去了，我2个在屋里吃榴莲。我做了。你就在想么子？我别叫么子，我就晓得是自个儿跟我自个儿一样的个呀。刺味哦，这个是榴莲，那味儿香不香？好香哦。味儿。咬着看来吧。哇，来你看，哎呦，里面有仁儿，哇，好熟，太熟了。你试过好甜啊，好香啊！这都是几细腻啊，长得多好。哎，你吃过好甜，一个个的好这个。好甜。榴莲嘛，今天给这个榴莲肥饼儿啊，哇，明天的。明天的嚯，好吃的这个榴莲。我挂的节目。好甜，好甜的我们俩。有细腻，这儿不臭。好香的。这个榴莲其实应该昨天吃的，今天有点熟过了，但是一点都不影响我们今天做个榴莲飞饼，真的好香啊！这个榴莲，高筋面粉500克，盐5克，再加40克黄油进去，温水和面，给它使劲揉搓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之后，咱们放这里先醒发10分钟。我们一会儿有污啊，好有污啥会儿就少的。哦，要得。醒好的面团，我们给它切成5份。每个面团我们都裹上玉米油。裹满油的面团放在这里，我们自然醒发3个小时。莲子了，好漂亮啊！吃了爆出去了，我来评评啊！又这一年了，哇，那做的什么好香啊，香不香？舔一口啊，舔一口啊，来，榴莲尝一口。好吃。这个给妈，你吃的，它甜的我写一下，你吃的。你吃的，快我记得，记得人，快吃。好不好吃？还有木叶。我要。好香不？你怎么这个表情呢？那老的时候搞个活。你不分爱吃榴莲饼儿。榴莲饼儿，榴莲放的啥？我觉得这样。你看这个面，它的延展性特别好，给它再拉扯一下，刷上满满的榴莲果肉，把这旁边的面皮切掉，影响口感。再给它这样包起来，这2边切掉，给它按死。榴莲饼放电饼铛里面，一点油，小火慢煎。给你尝个榴莲饼，你瞅不瞅？很恶心吧？不恶心，好就好，好香，好好吃。这个饼落到2面金黄就可以了。妈妈，你说这个味道噻？好几百，好几百，好吃。好吃多几点？好吃，这是有么的？好吃。好甜的。不臭哦。甜的味儿。宝应该喝着大宝，宝，宝应该喝着4点多到上海吧。
直接到你饱，正爱转车，特别往后2天再回来，好省事呀。